有礼貌的小猫咪肚子饿了，是不是肚子饿啦？真的饿呀？不讲礼貌的小猫咪肚子饿了，偷吃冻干，鸡肉干也来几条，再来杯奶茶解馋，最后连猫粮也不放过。好啦好啦，妈妈拿给你吃。这款麦麸迪鲜肉天然凉，第一成分是鲜肉，有50%新鲜鸡肉添加，而且无谷低米，适口性好。吃完要做一只有礼貌的小猫咪哦。Later. 好家伙，又开始偷吃了。